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就来介绍一下这个修复工具首先介绍一下我自己，我是鲁班专业做电脑方面的技术现在可以看到这个 DIL 修复成功了182个全都没有。这个是我刚做完系统，现在这个呢是免费的工具这个打赏的话也是自愿的现在修复完了，成功退出了来，我重新打开一下，再检测一下。好，OK，没问题了，全都成功了直接退出。OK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感谢大家的观看。更多精彩的视频可以去看我的主页还有其他的技术。我会不断的去分享这些东西谢谢大家的支持，给个一键三连，谢谢，拜拜。感谢大佬一键三连，私聊我发送下载链接，关注微信公众号鲁班电脑科技服务，掌握更多小知识，关注店铺赚个饭钱，谢谢支持。